还用去外面买吗？自己做的肉夹馍，孩子们说和外面卖的一个味儿，肉烂汤浓，一口爆汁。从和面到卤肉有技巧无难度。先来和面，500克面粉，添加1点酵母，3克无氯泡打粉，用350克温水把面粉先调成面絮，最后把它和成一个中度偏硬点的面团，盖上盖子放一旁静置15分钟。这个时间咱们把梅花肉切成大点的块，切好收到盘中。起锅倒油，放大料、生姜、香叶、辣椒、花椒、白芷、八角、桂皮、砂仁。先把这些大料的香味炒出来，再放入适量的热水，调味放1勺生抽，半勺酱油，半勺蚝油，适量的盐，13香，放点胡椒粉，1块冰糖，葱段，最后放入切好的梅花肉，这样卤出来的肉质肥而不腻，一点都不柴。烧开以后，连汤带肉倒在一个黑色的砂锅中，盖上盖子，调为小火慢卤30分钟以上。这个时候面团也静置好了，放到面垫上，像这样上下来回揉面3分钟以上。面团揉匀揉光之后，把它搓长，直接给它分成80克或者是90克的一个面剂子，然后取出一个剂子，把它揉圆搓长，用擀面杖擀成一个牛舌状，从上往下把它卷起来，这样做出来的饼有层次。最后这一头压到下面，用手按扁，像这样一个生胚就做好了。下面把第一个做好的擀成一个圆饼，翻过来两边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全部做好放到盖帘上面，上面盖上保鲜膜，醒发1.5倍大。这时候咱们的肉也炖好了，满屋子都是香味儿，用筷子轻轻的一插，非常的软烂。最后放点鸡精，焯匀，盖上盖子关火焖10分钟左右，这样更入味儿。看一下醒发好的饼，用手按一下立马回弹。电饼铛提前预热，不用抹油，把饼给它放到里面，盖上盖子烙饼，底面烙到定型，翻到另一面，盖上盖子继续烙。烙这个肉夹馍的饼，中途多翻几次面，烙均匀，两面把它烙到金黄糊起来，像这样就熟了。饼皮全部烙好，放到漏筐里面，然后把卤好的肉取出来，放到案板上剁碎，再搭配点青椒、洋葱或者是黄瓜，根据口味，喜欢吃啥蔬菜就可以放入啥蔬菜。这个饼各个空心从中间分开，多加点我们剁碎的肉，哇，看着就非常的有食欲。有没有馋到视频前的你呢？把每一个里面再浇点卤汁，这时候把我馋的口水从眼角流出来了。我先来替大家尝一下，一口咬上去，外焦里香，肉香味浓郁，满口爆汁，吃起来一点也不油腻。孩子们说吃起来比外面买的还好吃哦。如果你也喜欢吃肉夹馍，赶紧收藏在家做起来吧。关键做法简单，做一次就让你吃过瘾。今天这个肉夹馍的做法你学会了吗？大家感觉我做的不错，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感谢你的支持。下期视频再见。